这是大沽河，涨水涨了不少。你看这近岸水面上一层绿藻，看看。今天呢还是6.3米的青干，1.5加0.8的线组，0.5号紫电轻关灯钓钩。看这手把带，鲨鱼手把带。今天的鱼情特别不好，我觉得是来大沽河钓鱼以来鱼情最差的一天。看这水，这风一会儿往左刮，一会儿往右刮，看一层绿藻，这样可以看出这个走水。觉得今天鱼情差吧，和涨水也有一定的关系。因为涨水之后呢，这些草都被淹了。我们看这些草都已经结种了，所以淹在水里鱼不缺吃的。以前在老山水库钓也是这样，涨水就没口。马上中午了，不钓了，该收竿回家了。今天的鱼情特别不好，我觉得是来到大沽河钓鱼以来鱼情最差的一天。从早上4点多一直到9点之前，基本上没有口，总共钓了10几条鲫鱼，钓了一条小鲤鱼，最后还捞上一条2斤左右的黑鱼。我觉得今天的鱼情不好呢，跟涨水也有关系。上次钓的时候是坐在那个地方钓的。现在把岸边都淹了，岸边的草呢都已经结种了，鱼不缺吃的。里面那个钓友呢，他钓草边钓了4条鱼，光子线挂断了将近20副，大线还拉断了1副，所以呢只能用长竿打远点钓深水。好了，看看鱼货吧。本来不想下货的，结果过了9点鱼又开口了，就把货下上。看，这是今天的鱼货。能有个5、6斤、6、7斤。